生霜过完了，生日霜过完了。快别弄衣服了，别弄衣服了，这衣服不要了，傻逼吧？不要了，这衣服脱了，要它干嘛呀？我大卫哥，我操，大卫哥，激我，激我一下，大卫哥弄的，激我一下，大卫哥弄的。我记住呀，记住啊，记清楚，不是我们干的。要他妈傻逼大卫哥弄的。小唐，算了。再过一个月是大卫德生日，咱把钢筋拆了，来来买个大的，买个大的啊，买大的。小强他妈无奈了，你车的生日马上到了，我妈的，你没有摄像头，我找不着，我刚开始刚想上手。